花生酱已走上千家万户的餐桌，但花生酱不易储藏，极易氧化酸腐。你需要这款家用花生酱制造机，只需炒熟的花生和食用油，就可制作出新鲜自制花生酱。自制花生酱没有其他添加物，食用更加安全放心，吃起来更加鲜滑细腻、软嫩可口。卡扣结构拆卸简单，2步水洗彻底清洁，擦干水渍注意防锈，刀头卡扣安全保险。匠心打造精致生活。